来啦。自打我进宫以来呀，我就夺得皇上的独宠，这后宫佳丽的三千呢，皇上偏偏就喜欢我一个人儿。一次我就劝皇上了，你要雨露均沾。可是皇上呢，非不听我的。皇上啊，就宠我，就宠我。你叫我这为奴的，情何以堪呐？这不嘛，昨夜晚跟皇上召见。奏折，一个晚上都没睡觉，我这身体呀，甚是乏累，感觉身体被掏